上新的消息，咱要来看新北市有一间国中传出有老师涉嫌甲学生性侵的事件。这个受害者的家长是已经提告，然而教育局回应讲，学校接到通报了后，已经甲这个老师停聘，启动调查。调查内若是事实，上当会甲伊改聘，而且通报14人拢袂阁甲伊聘用。如果我早知道，我就不会去他那里了。2002年，教育部一部性平影片内面有讲到，查甫也会被性侵害，要提醒查甫学生也要知影保护家己。无想讲，最近又搁传出学校出现失踪老师，被害学生的家长真生气，要甲伊告。家长甲媒体讲，因为囡仔读新北市某一间高中，不互这个老师带出去食饭，请伊啉饮料、买手机啊，互伊，搁互伊钱，搁甲伊性侵几落遍。尾仔囡仔是会惊，口尾甲因讲，案件才白出。教育部回应讲，学校伫11月底接到报案了，随通报启动调查，甲涉案的老师停聘等候调查，未当搁做其他的告职工作。立即将该师停聘，启动调查，且不得应聘其他教职。学校已经依性别平等教育法组成调查小组调查，若属实一定严惩，绝不宽待，最重将该名老师解聘。新北市教育局讲，已经要求学校依照性别平等法做调查小组调查，若是调查属实，就会改聘，并且登录伫咧教育部各教育场所无适任人员通报甲查询系统，14人拢未当搁再聘用。另外，为了要保障学生的学习权，已经要求学校继续对受害学生进行关怀，并且提供辅导资源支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